今天我们要挑战在车车上睡觉。速，而且是很裸的车速。为什么说裸呢？因为毫无任何改装可言，也没有车违章。我有手机。还有我的旧手机可以玩，然后也没有帐篷，就直接睡在车上。按照原本的样子睡。现在车子有点乱。好，好啦。好亮啊！这是最近新开的一个，这个好蓝哦，我的天！它整个白天看的时候很有中东阿拉伯那种阿拉丁那种风格。可惜我们住太近了，不然真想来这里睡一晚。这个好，我们也可以来体验啊，只不过就是有点费钱。看一下，那一天我会看看。哦，漂亮。那两边都是一样的那个。很多雕像，好酷哦！真的是石头。菜都研究起来了。我们今天就睡这，拍一下扛棒、招牌。哦，还有特地写赏心广场。这是我们现在车子的状态。我们到时候就只是在这边帮菜豆铺个床，然后呢，前后正副驾驶座放倒来睡，这样。好啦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哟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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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在加油什么？现在要开始布置啦。现在的画面是菜豆来弄的哟。现在正在铺那个毯子，不算毯子吗？也算小睡袋，那个算睡袋吧。是之前那个幼儿园的时候就有买的，刚刚好可以铺后面，里面有个小枕头，这小枕头看起来很舒适呢。这边有一个大的，做好了，对不对？超简单。超简单，利呀，慢慢放。好，先这样。拜拜。挥个手吧。来，这是我们第一次尝试车速，菜豆有没有什么感想啊？好，这空间好小，好狭窄，那有趣吗？有趣，就是可以直接躲在一个小大车里面，就还不错。有没有很像露营的感觉？有，还喜欢吗？喜欢。
是你的灯灯。那豆爸有什么感想吗？哦，放心，你没有路径。有点热，还要再更凉一点。再来一次。再来一次。好。看来你也是挺喜欢的。好，希望我们今天顺利入睡喽，明天就直接看日出。各位观众，你们好像什么都看不见。听到我们讲话就好了。我也带起来了，但其实也不可以。你说也不会不可以，是不是？既然我们挑战成功了，对吗？现在才早上7点耶，我们很早起床啊。那么早，我刚才可以更早。不过我还觉得可能还会更想睡一点，那我就不继续。那你想要下次来早点起来看日出吗？好啊，那我们这一次挑战成功，比一个胜利的姿势吧。好，拜拜。这种东西粘的。它不是堆起来的，它有粘啊，你有看见啊？哦。